牛的朋友今年运势排名第一，恭喜恭喜！命宫中有众多吉星，做生意的朋友有贵人指引提拔，可以说是如虎添翼。属猪的朋友今年排名第二，恭喜恭喜！因为得到贵人的相助，只要勤奋努力，便能大展宏图。但必须维持良好的人际关系，避免与他人发生争执。属兔的朋友运势排名第三，恭喜恭喜！命宫中福星高照，遇到的问题也能迎刃而解。今年已把握良机，大展拳脚，充分发挥个人才华。